当传统破岩设备拿硬岩毫无办法时，当爆破审批让工期无限拖延时，当高故障率让设备频繁停工时，爆裂壁加强结构设计、独家管路结构、高强材质抗冲击，破岩效率远超传统设备，免爆破施工，省去审批麻烦，故障率大幅降低。矿山硬岩作业刚需之选，实打实硬实力，重新改写硬岩施工新标准。